平常听歌、打游戏戴耳机的时间越来越长，之前戴入耳式，时间一长耳朵呢就特别的不舒服。这次果断换了一个百灵之声挂耳式蓝牙耳机，不入耳的设计真的简直舒服到飞起，耳挂贼稳当，平时带着它练瑜伽也是不会掉的，简直就是耳朵的福音，恨不得一直带着呢。智能音乐、游戏、电影3种模式随性切换，满足不同的使用需求。高弹磁性、低音动圈、和聚合陶瓷高音单元组合，声音很聚拢，也很清晰，还能拥有立体环绕的效果。每当耳畔的 BGM 响起，沉浸跑步不要太愉快了。需要长时间戴耳机的宝宝们，一定要试试看哦。